我叫张妙妙，我是北京人，现在在北京东路。我是西宁，我来西宁路。我是陕西人。我们是青海人。我是甘肃兰州人的老公。我在上海四川东路。这里就是上海的广东路。潍坊路、南庄路、江苏路、福州路。我在渭海路。它是一个包容性很大的城市，你有各种癖好都能找到臭味相投的朋友。Freestyle， 虽然在冬天会冻成狗，听懂上海话也不能够，但我来这里自打毕业，上海见证我成长1000多日夜。我的朋友都在上海，所以这是我无法割舍的一个城市。成立自己的家庭，有了自己的孩子，过得还蛮嗨的，让我们觉得可以用自己的努力去实现自己的梦想，实现自己的价值。这里是可以看到你的努力的。我们要在上海说相声。亲爱的爸爸妈妈，各位乡亲，我在这里一切都好，请放心。祖国母亲生日我们牵心，实现中国梦我们始终坚信。